米娜的新房又迎来了改变，为了搬到新家里居住能够更暖和，她要去解决房屋的燃气问题。帕里亚在帐篷里闹腾起来了，妈妈进去抱着小家伙，把他的学步车也一起带到外面来，这样帕里亚就能够在妈妈的身边玩耍了。小家伙刚起床不久，米娜还给他把帽子一起戴在了脑袋上。学步车已经没有电了，上面的音乐也不能播放，这让小帕里亚感到了有些闹腾。妈妈一边准备午餐，一边去逗帕里亚玩，试图分散他的注意力。哥哥和哈米德都不在这里，他们两人去玩搭建游戏了。锅里的餐食已经在烹煮，米娜需要尽快把其他的菜切好，然后一起放在里面搅拌均匀。下午她要去一趟城区，购买家里的取暖设备。想要搬到新房里去居住，是必须要用到取暖器的，不然室内会冷得让他们一家人都睡不着。本身当地牧民就喜欢睡地毯，这让身体的保暖性又会变差很多。妈妈拿了一些蔬菜给帕里亚，让他捏在手上啃食。小妹妹是什么都能吃的，手上有玩的东西，她才会闭上嘴巴不哭不闹。米娜的午餐即将出炉，今天烹饪的是意大利拌面。虽然之前吃拌面的次数比较多，但是最近好像已经减少了。萨米也从外面回来了，他玩的身上都是泥土。妈妈问萨米刚才去了哪里，他说自己在搭建房子，师傅们那边不要求帮忙的时候，小哈和哥哥都会去后院那边搭建小房子的。镜头来到工人这边，他们忙碌了一个早上，成功的帮助米娜把露台的水泥刷完了。另外还有平时做饭的户外炉灶，以后米娜搬到新家里肯定是有燃气炉灶的，但她为什么又要搭建户外的炉灶呢？原因是需要制作烤肉或者烤饼，这些食物必须要使用到柴火去烹饪，出来的味道才能够更加完美。萨迪正在粉刷台阶，这是之前没有完成的工作。哈米德正在帐篷那边哭闹，小家伙不知道需要什么，可能是肚子饿了，也有可能是在跟哥哥争抢玩具。小哥把水泥砂浆推过来放在师傅的身后，他们把台阶给涂抹好了，就可以将身后的一小块露台也一起粉刷完成。网友们在视频下方询问，为什么不去涂抹室内的大白？小编还真的是不太了解这个情况，上次说是采购石膏，好像没有买回来，应该是因为这个原因才导致卧室的大白没有粉刷，他们只是把地毯铺在了厨房里面，可能就是在等卧室刷大白。这是搅拌机里的最后一部分水泥了，小哥把它装在推车里面，然后拿过去给师傅使用。台阶上面刷完水泥之后，感觉和院子不是很大，也许是因为没有安装瓷砖的缘故。之后米娜会不会叫工人安装就不太清楚了，但是新房在居住之后肯定会发现一些小问题需要去处理的，到时候米娜会安排几位师傅一一去解决。小哥和新工人把事情解决好后，就要洗手返回露台那边吃饭了。哈米德被妈妈教育了一番后，现在又变乖了很多，正在帮助几位师傅们准备餐食。萨米也在等待面条盛出来，先打好两位师傅的午餐，才能够轮到哈米德和萨米。帕里亚的肚子饿了，他也在等待妈妈的餐食出锅。看到母亲的食物准备好后，哈米德就帮妈妈把车给推过去。面条煮得比较软，也很适合帕里亚吃，所以米娜是不会去担心小家伙嚼不碎面条的。
帕里亚看到吃的口水就会流出来，他的消化能力是真的很强。午餐过后，工人回去露台那边继续搅拌水泥。米娜现在要带着孩子们一起去城区采购取暖设备。他让师傅在这边等自己回来，对方表示没问题，他们会继续完成剩下的工作，直到米娜回来为止。在外出之前，妈妈还要把大铁门给关起来，避免家里的动物往外跑。师傅们在干活期间也是没有时间去注意家里的动物的。一家人来到城区之后，米娜首先找到了一家出售电器的地方。如果没有看错的话，他们上次也是在这边买的冰箱和电视机。米娜这次要采购的是暖炉，新房的室内没有暖炉使用，帐篷那边是烧煤气的，取暖的空间可能比较窄，不适合在新房里面去使用。米娜先要看看价格怎么样，合适的话就购买一台。哈米德在给妈妈出主意，让她购买旁边的那台暖炉。米娜回答自己要的是一台燃气取暖设备，所以暂时不考虑哈米德那台。除了取暖设备以外，她还想要看看有没有容量大的冰箱。未来一家人搬到新房居住后，需要储存的东西比较多，所以一台大的冰箱才能够适合在新房里使用。网友们还建议她买洗衣机，当然这些电器后续都会有，大家也不必担心了。她的生活环境和实际情况肯定是要超越卡迪尔的。要知道前夫目前处于无业状态，而米娜每天都是有收入的人，就这么简单的去一对比，两人的差距就显露出来了。老板给他推荐了2款冰箱，但这些都很小，暂时不满足米娜的要求，所以今天只是看了一下，并没有立即去购买。米娜现在要去买单，然后带着孩子们返回农场。工人还在的时候，他们可以帮自己把设备搬进新房里。如果待会师傅离开了，他就要去求助邻居大叔了。哈米德刚到家就在哭，可能是没有买到玩具车。米娜让他乖乖站好，但是小哈并不听话，他闹腾起来也会让母亲感到非常头疼。刚才买的设备是可以送货上门的，货车上的电器并不全是米娜的，有的是别人购买的。司机师傅只是在送货时顺便路过了米娜家里。妈妈没有去管哈米德，而是先回去和司机一起卸货。她把工人叫来这边，帮忙把设备搬到新房后面堆放。因为今天刷了露台，所以米娜的设备是暂时不能搬进去的，只能等到明天干透了才行。在工人师傅离开前，米娜交代了一些事情给他。接下来农场要搭建动物区域了，所以需要师傅采购一些材料回来，尽快完成羊圈和仓库。本期视频就暂时先到这里了，我们明天不见不散。